大家好，我是天狼。今天给大家讲一下月季的机制的配比，以及为什么这么配。原因呢，在于说很长一段时间，很多花友因为这个月季栽培的机制出现问题，导致花种的问题多，也有很多疑问。所以说今天我再给大家解答一下。那么这是我们常用的土，我把它倒出来。好，这是我们常用的土，我倒出来的过程，我相信大家可以看到，里面有很多这样的物质，这些是什么呢？这个其实是泥炭，就是说我们的大颗粒泥炭里面带的，跟泥炭一起的，它里面可能是古时候的一些树枝。这个泥炭因为这大颗粒的，它有些会成块的，没有打碎这个状态的。然后这个椰壳，就是说我们所说的粗椰糠椰壳，像这个是椰仙，就是粗椰糠里面带的。大家可以看一下，这有块大的，也有一些块小的。那么很多人会问，这么多粗的东西拌在里面，对花有好处吗？其实这就是关键。我们有了这些东西，因为它这些东西的结构跟我们这些粉末的这是一样的。大家看一下，这边是粉末的，粉末的无非就是泥炭打碎了，椰壳里面带的一些细椰糠，还有细椰仙，还有一些。这里面可能表现不清楚，里面有一些有机肥之类的东西，全部都是这种细的。然后这些粗的在里面，它是起到透气的作用。因为什么呢？这些细的表面上看它很透气，但是它一吸上水了之后，它这个质地很细，它保水能力太强，沥水以及它的这个水分蒸发的速度，以及根系穿透的各方面的因素都不是特别好。所以说我们要用这些粗的填在这当中，增大它的孔隙，使它的水更容易顺出去，以及它的根系更容易分出来更多的须根。为什么这么说呢？就是说这些粗的两者之间它会有缝隙，这个缝隙里面它缝隙大，里面有空气，根系到这个地方就会分叉，所以说会根系变得很多。那为什么有的花友他只用细的泥炭去种，说我这个根啊很少，就那么几根也不分叉？原因就是说它里面水分过多，导致了根系的呼吸不畅。那么我们怎么配土呢？其实种月季，我们现在大家都习惯用泥炭啊、椰糠啊这些无土栽培机制。那么这些机制它本身是没有什么营养成分的。当然了，泥炭里面有一点点的一些所谓的氨基酸啦之类的东西，但是那是一点点，可以忽视它的。所以说我们在配这些土的同时，要根据你的目的。我们如果是想每天浇灌营养液，那么以这个为目的的话，那么我们配这个土就是只要保证它的疏松透气。所谓疏松透气，这个是一个概念，没有办法用一个标准来衡量。那么也就是说，我们拌好了之后，里面看我们这一堆土差不多是有个2升吧。2升的土里面有1/3是这种粗的颗粒的部分就够了。那么你这里面不需要再加什么松林啊、珍珠岩呀、蛭石啊，不需要再加这些东西。那么你也可以说，我这里面这一堆土，这是泥炭，我加一点珍珠岩也可以，加一点松林也可以，我加一点蛭石也可以，只要是达到这个目的都是可以的。那么接下来我就和大家说一下这几种机制的缺优点。所以说为什么说我天狼用这个土，而我为什么里面不放这个松林？首先呢，松林我没有带过来，松林它是松树皮，往往我们买回来的松林往往是没有发酵好的，没有发酵好的松林它很难吸足水。就是说我们这椰壳，想必大家知道椰糠椰壳，只要你一放水，水立马就吸足了，吸得饱饱的，而松林吸水很困难，这就会导致说我们花友往往浇水浇得不足的时候，我看是浇进去水了，水也流出来了，但很容易干了。原因就是松林里面不含水，这么多粗颗粒填在里面，把水阻隔掉了，导致你的花盆很容易缺水，这是一个问题。
另外一个问题就是说，松林它往往发酵不充分的话，它会在你盆土里面继续发酵，发酵它就会吸收一部分氮元素。氮大家知道是植物生长的必须要的一个大量营养元素，没有氮肥它是不长的。但是它因为它发酵一些微生物的活动，它会稀释掉大量的氮。这个时候如果你氮补充的少，就会出现一个碳氮比不平衡，就会导致你这个苗生长叶片焦黄，出现问题，这是一个问题。所以说一般的时候，即使你用松林，不建议用很大颗粒的，往往这么大颗粒的就够了。不要用太大的，太大如果像这么大的，为什么泥炭可以？因为泥炭这中间全是孔隙，它很容易吸进去水，这是泥炭，你一掰就掰开了，就即使这么大块的也没问题，根系虫是可以扎透的。但是你松林如果这么大块，你想根系钻透，那是实在是不容易。所以说一般采用直径1厘米左右的松林是比较合适的。那么珍珠岩呢？以前都是我们都是习惯用的珍珠岩，包括现在很多人也都在使用珍珠岩，像我们扦插都在用珍珠岩，像这个就是珍珠岩，偶尔就是说因为机制在那堆着嘛，偶尔混进来的。但是我们大量的机制里面是不放珍珠岩的，为什么呢？因为里面有细颗粒的泥炭或者椰糠之类的很细的物质。珍珠岩表面上全都是孔隙，它会把这些细的东西把珍珠岩的孔隙填住，最终的导致的一个结果就是珍珠岩的透气沥水性能消失没有了。那么这是一个很恐怖的一件事情，因为我们种的月季如果里面促使它透气的物质出现了问题，那么很显然透气效果变差，那么根系变好。当然前期是非常好的，所以说我们在今年1年吧，可能说从去年下半年就已经不在机制里面加入珍珠岩这个物质了。然后蛭石呢？蛭石就是说，你这么大一块蛭石看着挺大，但是一碰就碎了。蛭石呢，它的颗粒性不好，所以说蛭石我们只是把它作为里面机制的其中的一部分来使用，比如扦插的时候愿意用，但是栽培的时候，尤其在月季上面，我们是不用蛭石的。那么现在我们找到一个很好的材料，就是这个粗的椰纤椰壳。我们觉得这个材料是比较合适的，所以说我一直在用这个。当然了，做椰壳的话，就是以前我们的视频讲过，出椰壳我们要考虑里面的一个盐分的作用。然后为什么说我们这里面这个机制里面，其实我们机制里面还夹杂了其他的东西，比如说一点点的有机肥，加一点点的原土。那么有很多人说，我为什么要加原土？那是因为我们这个作物，它在我们小的容器里面种植的时候，它有一个缓冲的能力，这个机制它有一个缓冲的能力。但是如果说我们里面没有原土，它的缓冲能力就非常弱。何为缓冲能力呢？就是简单来说，我们的养分放到土里面，它这个土会把养分吸附住，给我们的植物更好的吸收。但是如果说你是放到椰糠或者是泥炭里面，它这个养分浇进来，它就随着水就流失掉了。它里面残留的吸收下来保护住的特别少，就会如果你不经常浇灌营养液的话，就经常会出现营养不良这种现象。这个就是它缓冲能力的降低。那么缓冲能力想要提升它的缓冲能力，无非就是土壤是最合适的。那么当然有机肥也有一定的作用，有机肥跟土壤都要比我们这个椰纤还有松林还有珍珠岩或者是泥炭要好。所以说里面不管怎么说，你要加一点点，只需要一点点，1/10或者是再少一点就够了，因为我们的容器很小，不需要太多。这不是说我们直接用这个泥炭跟这个椰糠配比之后不能用，可以用。你想让它长得更好一点，或者是说对作物来说更有利一点，建议里面稍微加一点点就够了。另外一个机制里面最近反映最多的就是说，我们在花市上或者是在哪买的营养土，因为这个营养土概念也是很泛的。你所谓的这个营养土里面到底是什么成分，可能卖土的人都说不清楚。那么这就会造成一个麻烦，你这个营养土里面是不是所谓的泥炭？那么泥炭是什么样的？调过酸碱度的泥炭没有？如果调过，它是多少？如果没调过，是不是直接就是说从地里挖出来泥炭就用的？那么如果是像我所说的这种没有调过的，那用起来很显然会出问题，因为东北泥炭或者是没有调过酸碱度的泥炭，它的 pH 值一般都在4左右，那么它就里面已经很酸了。对月季来说，酸度达到这个程度，会对很多营养吸收造成影响。那么
就会导致很多花生长不良，甚至无缘无故的死亡，或者整个种也不发颗。那么势必就是你的土的问题，你的机制的问题。还有一类的营养土，就是说它配比的时候稀里巴嘟，不知道里面有什么物质，有一些里面加入过多的有机肥，因为我们每一种花对肥料的适应能力是不一样的。那么当你这里肥力过足的话，那么我们拌土的时候里面偶尔再放一点点奥氯啊什么之类的，你放进去，那势必当温度一高，环水肥释放速度一快，就出现烧苗。有的时候我没施肥呀，是因为你买的所谓的营养土里面肥力比较足，所以说这个土啊，就这个机制啊，大家在购买或者配比的时候一定要注意你这里面的成分。你在不清楚的时候，我是不建议说你拿过来随随便便就用，因为你随便用很容易造成一些后续的麻烦，尤其是一些你上花市随便去买一堆土，那个你如果要说去买这个土，我建议你最好是上哪去挖点泥，就是说你可以种油菜、种粮食的泥巴，回来跟这个土拌一下，或者是说你额外再去买一点点纯净的，就是说进口的泥炭调过 pH 值的加进去，这样来中和一下你原来这个土里面的一些酸也好、盐也好，以及它里面的肥力也好，这样的话可能说你这个对你的花更保险一些，而不会出现很严重的问题。土的问题呢，基本上无非就是这样一个土的成分里面主要是里面肥料的含量，另外一个就是 pH 值，就是酸碱度。我们月季的需求的酸碱度是在6.5左右最好。那么还有一个就是说我们这个土壤的就是基质的结构的不能太细，像只是上面这样太细的话肯定是不合适的。那么你也不能全部这样太粗的，如果粗的太多，本身对它来说没有太大的害处。但是你像都是这样的话，其实你种起来它根系发育的非常好，但是你都是这样的，反而还会有一个新的问题，就是说我天天浇水，你稍有不慎，它那个缝隙太大了，它就干了，把根尖一干，这个根就报废了，它还要重新发，反而适得其反。也就是说你这个颗粒大一点问题不大，但是颗粒大的就是说你的水要很及时，所以说最好就是这样混合进来，就是你随随便便一看啊，我这里有粗的，但是也有细的，粗细的比例占粗的，也就是说最多1/3，一般1/4也可以，1/5也行就够了，然后大多数都是细的。像这样的种月季呀，然后铁线莲呀、绣球啊，我们常见的这几种花卉来说都是比较合适的，因为你里面作为栽培机制的话，对他们来说没有太大的要求，只是无非是后续的肥料。像铁线莲需要的肥就比月季稍微小一点，绣球可能说它需要的稍微酸性一点的，可能说你用肥的时候，或者是额外补充一点点酸性的物质就够了。那么关于种月季的栽培机制，我今天再说一遍，如果大家还有什么疑问，我在以后的过程当中再给大家解答一下。那么先就这样，谢谢大家。